迄啥？就是迄啦，迄啥位？会使食这咯？你讲这是排骨？这个搞冰棍啊咧？真的？姜咸呐。好来来来。安尼啦，安尼啦，来福秀，来福秀，会细哩哦，细哩哦，这现在老多好，我老人家讲好了。对啊，这人济才有法度安尼这叫什么排骨？尾山排骨。是我种种吼，这食起来会做大，其实袂呢。吼，你袂而且猪做特别的哦，会好食呢。好食。这差不多几人份啊？差不多10个人来这拢够吧？我唔知影偌济钱无，你敢知？这一盘999，安尼算无贵哦，伊只大盘。俗的吧？你看你大鸡骨头都跟空凉嘞。系啊，会好食呢。好香的。坦白讲，我是足惊险的人啦。啊，其实这险度我够法度接受啦。因为伊个有酸酸啊，小可甜甜，所以会当。因为带生。对对对，系啊，所以甲化解，对化解。